另一处，在离地下交易会所之地100余里处的半空中，葛天豪面露狰狞，浑身黑气翻滚，单手死死抓着一名修士的头颅，在施展搜魂秘术情形提取对方的神识中的记忆。正施法的关键之处，这名修士面孔扭曲，两眼直翻，浑身颤抖不停，仿佛痛苦之极。在一旁的林银平和另一名50余岁的黑山修士则面无表情地看着这一切。片刻后，被搜魂的修士突然间身子巨震，耳鼻同时流出了一大团黑血，彻底昏死了过去。葛天豪眉头一皱，瞬间五指冒出黑黝黝的火焰，瞬间将手中之人化为了灰烬。然后他双眼轻轻闭上，一点点消化搜魂来的东西。怎么样，查到这人身份吗？此人为何鬼鬼祟祟跟在我们后面？是叶家修士。叶家？皇族叶家？林道友知道是什么人派他来的吗？竟是叶家一名姓韩的长老。而这位韩长老相貌竟和我们正追的那人有7、8分的相似。有这样的事情？两者是同一人吗？那人怎会和叶家扯上关系？这个还不太清楚，我搜魂之人只是叶家招揽的散修，但是两者既不是同一人，肯定也大有关系的，否则怎会无缘无故的派人追踪我们？那人若真是叶家的长老，这可有些棘手的。怎么，皇族势力这么大？我记得叶家不就是你们这些宗门捧起来的一个世家吗？葛兄怎会如此的忌惮？叶家可不是普通的修仙世家，不要说他身为大晋皇族，有第一世家之称，就光是族内的元婴级长老就有6、7位之多，更别说他们暗中拉拢的大批散修和培养了一些不为人知的势力了，其真正实力应该不下于任何一个散修大宗了。要说这个跟踪我们的修士吧，本身修为虽然不高，但驱使的那面翻气神妙异常，要不是林道友用妙音宝镜，我们还真不易发现这人鬼鬼祟祟的跟在后面。没什么，我的功法就注重神觉感觉的修炼，从坊室出来就隐隐有一种不妥的感觉，自然要用宝镜查看一番了。也算这人运气不好，正好碰上了我有妙音镜在手。葛兄如何处理此事？贵宗还打算履行和本殿的约定吗？哼，叶家果然势力不小，但本宗也不会委屈任何人的。况且里面牵扯到本宗镇宗之宝和一位执法长老的性命，就算这人真的是叶家长老了，本宗也会让叶家交出此人的。林道友尽管放心就是了，现在时候不早了，我们先去参加交易会吧。葛兄如此说，小女子也就放心了。随即3人化为3道遁光，激射离开了这里。这3人却不知道，在他们刚刚离开原地没多久，忽然附近一处空间黑光闪动，接着人影一晃，一名青衫诡异地出现在这里，望着3人消失的方向，冷笑不已。原来那阴罗宗和天蓝圣殿搅合到了一起，也好，暂时放你们一条生路，让你们帮我把那姓韩的小子找出来再说。当年的追杀之仇，本尊者从来没有忘。喃喃说完这句话，青年身形一晃，再次消失不见。韩立正身处一片绿蒙蒙的光霞中，看了看四周的情形，心中一阵苦笑。如今他正身处一间有些昏暗的巨大厅堂中，里面有4、500个座位，围着中间一块圆形空地均匀分布着。让他大感意外的是，进入此处时，被守门的一名蒙面修士发一张特制符箓贴在身上，结果2人经过一个简易传送，方已传送到此地，身形立刻被一片绿雾所笼罩着，整个人变得若隐若现起来。韩立自然吃了一惊，四下打量一番，发现里面已经有数十名修士稀稀拉拉地分布在四周，或站或坐，
这些人同样被各色的光霞笼罩，无法看清楚真容。韩立好奇心大起，在一个角落中随意地坐下，对准附近一人，悄悄地将神识放出，看看能否穿透别人的霞光。结果让人骇然的是，这些霞光犹如有形一般，无论多强劲的神识压迫过去，全都被轻易地挡在了外面。虽然他并没有将神识强度放出最大，但估计再加强也不会有多大的效果。韩立心念一转，神识下意识地朝整间厅堂扫了一下，结果发现整间厅堂似乎都处于一个古怪的法阵的影响下。此法阵并没有厉害的禁止出现，但是整座阵法散发着灵气，和所有人身上的霞光微微呼应着。韩立本身也是精通符箓和阵法之道，略一思量也就明白了其中的究竟，不禁暗暗称奇。显然这些符箓是专门配合这个古怪的法阵才有用。贴上这些符箓，只要一进入此阵法范围内，符箓遮掩功效就自行散发出来。如此一来，一个修士的神识就算再强大，自然不可能对抗整座法阵。这可就让参加交易会的这些老怪物疑虑进去，可放胆的交换物品，而不怕再会撞上仇家。或许因为交换物品被什么人盯上了，韩立同样心中略松了一口气。原先有些担心阴罗宗修士也会参加交易会的顾虑尽去，将手中的法盘往身前桌上一放，就坐在椅子上闭目养神起来。时间一点点的过去，传送进厅堂中的修士渐渐多了起来。当韩立再次睁开双目时，不但整间大厅的修士接近200余人了，在中间那片圆形空地上，不知何时也多出了一张数丈宽的白玉桌。韩立两眼一眯，望着眼前沉默不语。没过多久，白玉桌附近灵光一闪，一名被白色霞光笼罩人影豁然出现在了桌后。时间差不多了，该来的道友也都来了，交换会现在开始。白光中的人影四下扫了一眼，淡淡说道，然后他袍袖一拂，3、4个鼓鼓囊囊的储物袋浮现在了桌面上。厅堂中的众修士目光瞬间都被吸引了过去，目中尽显热烈之色。这次交换会仍然和以前一样，主要以各种珍稀材料为主，古宝法器等东西若是真的稀有少见，也可在本会上交易。按照惯例，先由我们提供一批材料，直接可以用灵石拍卖，价高者得，然后就是诸位自行的以物换物。不过有一点和往年不同的是，这次我们的交换会受到一位大主顾的委托，将有一件重宝压轴换出。此件重宝只换取几种世间难寻的东西，若是真的没有人有这些材料，才会以灵石竞拍。诸位道友是否有机缘得宝而归，就看各自的造化了。啊，重宝到底是什么东西？材料还是丹药法宝？道友能否先说出来听听？否则万一此物是需要的东西，事先就先换出去了，岂不是要后悔了？哼，此物我只能用世间难寻来形容，具体是何物，倒是最后诸位自然知道。至于这位道友的担心，更是没有必要。此宝换取的东西，普通修士若是能得到，只会死死地留在身上，绝不会换出去的。这几句话口气如此之大，自然引起了厅堂内众修士一阵的骚动，心中不由自主地被勾起了好奇之心，但却没有人再多问什么。这时玉桌后的人影随手冲身前的一只储物袋上一抓，然后手上黑光闪动，一颗外形酷似枣子但却黝黑发亮的果实出现在了手中。阴枣，阴年阴月阴日出生之人坟墓上偶然所出，300年方可成果，再用怨魂怨气用秘术炼制7749日方成。此枣可直接服用，也可当作炼丹材料入药，底价10万灵石，每次加价5000。12万14万14万5千灵石。转眼间，这个韩立连听都没听说过的阴枣就被拍出了一个骇人的高价，凡是出价之人几乎都身上
闪动着乌灰两色的霞光，看起来似乎是魔道中人极为重视的东西。最后这枚阴枣以19万灵石价格被人买走。血阳铁用赤阳铁3名结丹期以上修炼火属性功法的修士元神融合炼技而成，以炼技阴火法宝的罕见材料，底价15万灵石，每次加价1万。白光中人影一等拍走完阴枣之人付了灵石，拿走了拍卖之物，转手间就又出现了一件半尺大小的长方形东西，通体血红，散发出一股炙热。18万灵石，20万。这件韩立隐隐听说过的珍稀材料，虽然出价的人不多，但是竞价的几人几乎都是财力雄厚，并不愿意轻易放弃，竟以25万的惊人价格被人拍走。鬼力草，一件接一件，名字听起来就充满邪气的物品，几乎每一件一出现就被所需之人用大把灵石拍走。和大拍卖会的情况相比，真是不可同日而语。韩立摸了摸腰间的储物袋，心中不禁苦笑了起来。他第一次有些担心自己袋中的灵石是不是换取的有些少了，虽然他也知道自己在以物换物前就会先有一批可以用灵石拍卖的材料，但是没想到出现的东西竟如此珍贵异常，但灵石价格也抬得一个比一个高，随便会拿出一个拍卖的数字，都只在大拍卖会上压轴物品之上。玉象胶，天地灵木玉象属1000年一次所产之物，是制作奇门法宝机关傀儡最佳的材料，底价12万灵石，每次加价不得少于5000。15万。当白光中人影拿出一块白蒙蒙的胶质状物品时，原本一直心不在焉的韩立突然精神一振，毫不迟疑地出价。显然修为到了元婴期后，对炼制傀儡和奇门法宝还感兴趣的修士并不太多，仅仅3、4人和韩立争夺了一番，韩立最后用17万灵石轻易买下了此物，这让他心中一喜。白光中人影后续拍卖的物品又被韩立看中了2件，分别花费了19万灵石和31万灵石。后一种材料是某种非常出名的法宝原料，韩立不得不和众多修士一阵狂拍，硬着头皮用此数目才拍下了此物。这几样东西就让韩立灵石去了10之7、8，好在后面一直没有再出现其他需要的傀儡材料，这才让韩立不自禁地大松了一口气。当最后一件物品被拍卖出去，桌子上的几只储物袋彻底空了。白光中的人影似乎对前面的拍卖颇为满意，稍微顿了顿，就轻笑着说道：我们的东西都已经拍卖完毕，诸位道友有宝物想要交换，下面可以在这儿一一展示交换。丑话说在前头，因为是自主交换，所以若是交换物品有假，或者自己看走了眼，这可与我们毫无关系，我们只提供场所，一切结果都只能自己承担。另外，按照以往的规矩，无论是要交换何种东西，一次准备交换几样，只要交换成功，我们事后都会按照人头抽取1万灵石作为手续费用。下面一切诸位自便，只要不出现不遵守规矩的事情，老夫只是旁观者。这位倒也爽快得很，简单几句话说完后，就立即身形一晃，人蓦然就出现在了空地边缘处，然后盘膝坐下，一副直接入定的模样。这一幕让四周大部分修士都没有感到惊讶，反而人影晃动，同时有数道惊鸿飞射而出，结果其中一道明显比其他人快了一步，光滑一脸，一个浑身被红色霞光包裹的人影先就出现在了玉桌后，接着马上双手一抱拳，口中含笑说道：承让，老夫就先到一步了，几位道友稍后一下吧。那几道光华见此，只能无奈的一个盘旋，又飞快地回到了原来的位置上。